不要再逗留，我们还是快走吧。 青锁是朕的皇后，朕护送她离开。你的皇后，你的皇后是阿史那。小莲，我们走。为了青锁，朕可以不要天下，照样也可以册封青锁为我大周的皇后。你不过是让小莲做大周的皇后，不会让小莲坐上天下皇后的宝座。天下，天下乃身外之物，若能一窥一统天下的秘密，自是极好；若不能。 乃是朕的命，至于谁能带青锁离开，那倒要看看青锁的心在谁那边了。你们十三年，你我相识相知十三年，从你六岁那年，母亲将你带来无忧谷，一切早已注定，不是吗？ 四哥哥，我不会让你离开我半步。就算天塌地陷，我也不会改变。能不能带青锁走，还要看青锁答不答应。别忘了你的身份，若你出了什么差池，周国无君定会成为一盘散沙，任人践踏蹂躏。殿下未免也太小看朕了。朕孤身前来，早有部署。更何况，朕从来都没有想过。 一个人回去，这是找死！四哥哥，四哥哥，不要！殿下这一剑若能砍下去，就是成全了宇文。宇文拥为了元青锁，宁可死，故征战沙场多年。 早就忘了什么妇人之仁，你以为这样说，公就下不去手杀你吗？你敢？你要是敢杀了皇上，我言婉与你不共戴天。林青锁，都是你闯的祸，你还不赶快救皇上？四哥哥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你从小就心地善良，要不是情势所逼，你也不会重逢现朕。要不是你不忍目睹那些鲜血和尸体。 又怎么会戴上狰狞的面具？勿视人非，故心中早无善恶之念。再说，周国皇帝本就是我齐国的敌人，杀他是我分内之事。朕不怕死，只恐死而有憾。再没有机会保护心爱的。 人死无灯灭，你若死了，小莲或许会伤心，但光阴无情。过不了多久，她自然会心情大好。一个冷酷如斯的人陪在她的身边，时时刻刻念及此事，她会开心。高长恭，爱一个人并非占有，而是能倾尽毕生所愿，让他开心，令他幸福。 你告诉我，身为一国之君，后宫妃嫔成群，你怎么带给小莲幸福？<笑>对天下而言，朕是一国之君；可对朕心爱的人，朕不过是个普通的男人。在朕眼里，只有青锁这一位妻子，只要她开心，是生是死，朕并无所惧。厚颜无耻！ 你生性风流，就不该欺骗小莲。你趁小莲失去记忆，肆意妄为，是趁人之危。青锁虽然失去记忆，但并非玩偶。所之所想，皆发自内心。他成为我的妻子，那是命。命！我与小莲从小青梅竹马，海誓山盟，谁也别想把她从我身边夺走。是你一念所知，认为小莲已死，才会对青锁视而不见，次次放手，令她心碎绝望。这一次，朕绝不会再给你机会。 伤害他！你呀！四哥哥，不要打了！不要打了！
天下的秘密，这是山川，这是河流，这些是地下的暗道。难怪说拥有清远剑，便可拥有一统天下的秘密。这样的地图，要是落在善于用兵的将领手中，必然是战无不胜。 秀莲，我们走，清楚。